几百万的宾利飞驰开了不到4年，居然瘸了一条腿。罪魁祸首就是减震器的气包、顶胶还有皮囊损坏所导致的。像这种问题，4S 店只换不修，换一个还得要6万3。接下来废话不多说，看一下我们如何高质量修复回去。辽宁车主兴高采烈的带一家人去三亚游玩，结果行驶过程中减震就趴窝了，去到 4S 店报价6万多一条。大哥听完心里咯噔了一下，心想这么新的车子换掉有点浪费。通过搜索得知，我们可以高质量维修回去，维修费用还不到 4S 店的1/20。于是，在视频下方留言找了过来，看到最后揭秘宾利车主的整备费用。本次维修费用1000多，如果是你会选择维修还是换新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